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，现在去修一台空调，用户说报故障代码，现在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一台空调，说不制冷，报故障代码，现在已经在试机了。等会儿看报什么故障代码。现在看一下外机，外机安装在防盗网外面，防盗网没有开，检修窗口。检查外机只能从楼底下上去。现在内机已经报故障代码了 E4 就是4次大电流保护。等一下到外机去检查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外机安装也就3米高左右，还好不是很高。现在想办法上去检查一下。再把外机的顶盖拆开，检查一下电容和压缩机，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小E4启动大电流保护。现在把电容测一下，看容量有没有问题。现在容量已剩下 6.79 了，造成压缩机启动不了，导致启动电流过大保护。现在换一个新的启动电容上去，试机。启动电容已经更换好，现在来通电试一下机。压缩机已经启动了，现在的电流是 3.07 安。工作制冷都正常，一会儿把外机的顶盖装起来就好了。试机一切正常，更换电容后修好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